选择在有降价物的这个威力之下来选择3万开筛，咱们直接一手不破不立。8条局。天哪，58条小胡杠上开挖，料中不合计，诗雨还是很厉害啊！恭喜诗雨！想要知道我们场上选手无牌好手气的家人们都一起把赞赞点起来啦！点赞到5万，给家人们发过福袋。场上是没有门禁的，具体的规则啊都放在了刷刷后面的电子屏上面，家人们可以看一看。3条。上午场是我打3个男孩子啊，下午场是大地哥打3个女孩子啊。这个有点分配的不太均匀。你分的吗？偶像。好。周饼。好，来看一下这首。9条。下手新尝试来到了2碰落地。3万。对，想法思路嘛，不同人都会不同的想法。好，刷刷小胡自摸，料中5和9，恭喜刷刷！就知道是这样的剧情，不让我做大胡。啊？谁也不愿意做大胡。这个牌呀。对，今天上桌想要上桌的家们都可以借鉴我们现在暂时大1位的诗雨分数哦，200多分，点赞就可以。接好运啦，点起来，点起来。好的，你好想睡懒觉，下午13。对，今天刷刷画了个泪痣啊，还有他黑化了。感谢家们的对我们场上选手的加油啊！感谢，来看一下这一手。6条。明明说，大力哥你再不努力，马上就要倒数了哟。等会儿大力哥跟副总一再争到倒数第1，那就搞笑了啊！负的流油。3条。大力哥还在非常稳健的这个蓄势待发当中啊，家人们，我们只要拿到一手牌，得到一次机会，就能够直接1传3。1传3，把他们传起来。对，大德哥这场真的得努力啊，毕竟我们上午的副总扛着一个流油。对，扛这个流油啊，是不是有点举步艰难？有挺多啊。副总还在那里笑，你睁开眼睛没有？我睁开，你看过去像没睁开眼睛，但是又在笑他。你什么？西门子一下。你以前放的连他把队友都把他站起来了。平常不站，我打把家家虎你就站起来了。他牌进不了。我去跟你对着跑。四喜啊！踢不了牌。好的，刷刷是摸上了3坨的中途4喜，秒中34，秒中34。嘿，8万。哎，还这么大声。你不封就好了。
我要破，完了！完了！好，下手新尝试，看到咱们大迪哥已经3碰降落地了，必须要发力了。今年的大胡注定打不成。哎，没看。没有就好，你要吗？你摸了个四喜是不是？啊，那我肯定踩了，你等下吃的开张。踩了，没中鸟8分。再还一个降胡，他绝对要开杠啊！我要有升级啊！不要就开了，真对啊的。对，这手牌得要了，因为双杀如果是吃了牌或者是动了牌的，他会直接去开闪呀。那大迪哥是再也胡不了了，他只能看着眼睁睁的开给别人，所以他这手牌选不该过问要，就不要吧。然后他没问题。哦，对，16分，没中鸟16分。我打的要洗的教练不就进了16分了？不该多动。我不结果我胡都没得胡，我这还出3分就已经重新更新了，感谢家人们的这个监督。大迪哥是起手6顺6， 6顺16。1万2，1比2万。真棒，这视频。对，我们现在牌局还长啊，所以后续的事情都说不好啊。鸟都不中一个，你不说了。这样子话还重要，那有点过分了吧？先打下来一个是一个。碰。打给你。打给我就要啊！哦，怎么这外面出2个这个了？看我有没有机会摸上3。笑什么？你看，这是你。这个要是只出一个，我就会打这个分，告诉你。